美国近期又动起了"一带一路"的歪心思。总统拜登周五提出有意在盟友国家之间推动类似中国"一带一路"的倡议，与中国竞争，却被外媒一针见血地指出，这是拿不出方案的空想罢了。讽刺的是，美国一边意图团结盟友对抗中国，一边却又推动相关制裁举措，盟友会买他的账吗？来看报道。美国总统拜登和英国首相约翰逊周五举行电话会晤。通话后，拜登向媒体透露，他向约翰逊提出了与中国的一带一路倡议竞争的建议。英国《每日电讯报》报道称，拜登披露的通话内容并没有出现在英国政府关于电话会晤的公告中。但拜登表示，我们谈了气候问题，讨论了许多美英双方的共同需求，聊了美英应该站在一起处理北约是否团结的问题。我希望我能在6月底参加北约的会议，我们讨论了相关安排。对此，路透社直言，美方目前未能拿出可与一带一路匹敌的方案。值得注意的是，自中国2013年提出一带一路倡议后，美国曾在不同场合歪曲中方倡议的目的和愿景。每日电讯报称，特朗普任期内试图阻碍这个倡议，但在过去几年，一带一路又吸引了10几个拉美国家、10个加勒比地区国家积极响应。此外，几乎所有西欧、南欧的北约成员国都与一带一路有结合点。中国国际政治学者、国际战略家石英红在接受深圳卫视记者采访时表示，在投入上，美英不可能与一带一路相抗衡，他们或可能从自身优势角度出发与中国竞争。美国政府和英国政府一定是看到了中国一带一路本身正在调整由于出现很多新的情况，他们可能要搞一个所谓有自身特点的发扬长处的比较巧妙的哪怕是规模小得多的跟中国相比，一带一路来同中国竞争在发展中世界的影响这是完全可能的。那么今后到底会怎么样，我们还要拭目以待。在与约翰逊通话前一天，拜登在上任后首场记者会上明确表示，美国不寻求与中国对抗，但必然会与中国开展激烈竞争。他还表示，为了确保美国的领先优势，将加大对美国基础设施和科研领域的投资，并寻求与盟友在地区问题上向中国施压。外界注意到，在周四举行的欧盟例行视频峰会上，拜登也罕见加入进来。上一次美国首脑参加欧盟会议是2009年。会上，拜登重申美国对跨大西洋合作的重视，表示将与欧盟在共同的外交政策利益问题上合作，包括中国和俄罗斯。拜登以所谓民主价值观作为号召，得到一些欧洲盟友的响应。不过，德国总理默克尔在会后的表态则引人关注。谈到中国政策时，默克尔强调，对欧盟来说，不仅要考虑自身利益，也要坚守欧洲主权。他强调，就如同美中两国在阿拉斯加展开长时间的会谈，欧盟也将同中国展开会谈。默克尔明确表示，并非完全认同美国，将考虑如何结合价值观与利益，产生一个欧盟自己的对华政策。有观察指，多年以来，欧盟把中国看成贸易伙伴，双方均获益颇丰，尤其是德国经济与中国的交织最为密切。据《世界报》报道，欧盟对华出口总额的一半来自德国。2019年，欧盟委员会推出的中国战略文件首次将中国定义为制度性对手，即指中国代表着与欧盟不同的价值体系，并在国际舞台上积极推广这一体系。此后，欧盟的对华关系中明显加强了政治因素，但就总体而言，仍然由经济思维主导。一方面呢，欧洲呢要根据自己的利益出发去判断或者说取舍它和美国和中国以及其他国家的关系，但是同时呢，欧洲呢又不会盲目的去追随一些国家，去反对另一些国家。我觉得这个信号应该说是非常明确的。所以我觉得在这样的背景下，应该可以理解成欧方呢现在也在有意识的想要为前一段时期的这个中欧之间这个矛盾的这个热度降温。同时呢，欧洲方面在美国的这个外交攻势下实际上也是想冷静下来以免呢在一些问题上包括所谓的政治人权问题上呢，被美国呢把节奏给带偏了。事实上，在拜登上个月线上出席慕尼黑安全会议以及7国集团会议，向盟友宣布美国回来了，默克尔当时就表示，
我们的利益不会总是一致的，我不抱任何幻想。特别是美国优先思想当下仍大行其道。周五，美国贸易代表戴奇表示，美国试图解决与其贸易伙伴在数字服务税上的分歧，但戴奇强调，在达成共识之前，我们将保留301条款下的政策工具，包括在必要情况时增收关税。路透社报道称，美国准备好对奥地利、印度、意大利、西班牙、土耳其和英国征收关税，以报复这些国家对美施加数字服务税。对于欧美关系来说啊，拜登政府上台以后，他实际上始终面临的2个问题啊。一个问题呢，就是他能不能解决掉特朗普时期啊对美欧关系呢施加的一些这个限制和障碍，这其中呢就包括这个数字税问题。另一个问题呢就是拜登政府能不能给欧洲方面提出一个更有前景的，或者说更有诱惑力的欧美关系的这个方案，应该说没有发生根本的变化。而就在美国对盟友挥起关税大棒的几天前，戴奇还在马不停蹄地游说盟友，试图用抹黑和污蔑来拉拢盟友一同针对中国。美国务卿布林肯在参加北约外长会时也无理指责中国挑拨中欧贸易合作。观察认为，美国意图重挑集团对抗，再拉小圈子，但却坚持强加自身利益于欧洲各国之上。美国与其盟友是否能实现协调一致，前路未知。拜登的对欧政策呢，他又必须得考虑到所谓的美国国内的利益，而且呢，他要维持一个民主共和两党之间的一个脆弱的平衡和合作。所以在这些问题上呢，应该说拜登政府对欧洲让步的空间呢也很狭窄。所以我想这就是为什么双方目前尽管一方面喊着价值观同盟，但是在数字税这样一些具体的利益分歧问题上呢，仍然很难看到这个解决的这个出路。另一方面，白宫最新宣布提名美国驻越南大使康达为助理国务卿，负责东亚和太平洋事务。白宫指康达是资深外交官，能说流利的中文和日文，对亚洲事务非常熟悉。他2011年至2015年曾在美国驻华使馆任职，2017年起担任驻越南大使，还曾出任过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亚洲事务高级主任。过去，康达曾多次强调重视台海和平，鼓励两岸对话，指美方应信守基于美中3个联合公报及一中政策。崔洪建告诉深圳卫视记者，此前关于美国国内对于康达出任驻华大使的呼声也相当高。拜登政府最终任命其担任主管东亚事务的助理国务卿，多少有些出人意料。我觉得一方面呢，表明了这个拜登政府在对华对东亚事务上呢，还是需要这个所谓的专家型的这个人员来担任。另一方面也表现出这个拜登政府呢想要实现他的这个所谓在这个地区对华的一个战略思想。这个思想就是什么呢？就是他要改变之前特朗普和中国之间1对1的这样一个面对面的这种竞争和交锋。